买了2件卫衣。我就是火急火燎出来取邮件，但是又没有了，这反正弄不清楚，我好黑。给你们看一下我最近收到的一份礼物，放在上面看不清楚，拿下来给你们看，是不是很酷？多个画卷。这个是一直以来帮我 YouTube 视频做英文字幕的一个女生，她名字叫 Chloe， 她是在墨尔本做翻译工作的。然后我的 YouTube 平台上面几乎所有的英文字幕都是她帮我做的，非常非常感谢她。他是前一阵跟我要了豌豆花卷的照片，过了一段时间说想要寄给我一个小礼物，我说这个不是应该我寄给你礼物吗？怎么还翻过来了呢？然后我就收到一个包装的特别结实还挺精致的那个包裹，然后打开以后就是这幅画，非常之惊喜，真的是特别酷，因为而且特别传神。花卷稍微有一点点画瘦了，画成现在肉坨子。你看馒头就一脸严肃，馒头is watching you。这个是他对象，好像是在帮很多人做这种宠物的画像定制的。去那个网站还有 ins 上面看了一下，是可以选择像这样子的标准的半身像，或者是画成像欧洲那种戴着王冠然后穿着那种很精致的衣服那样子，挺酷的。我觉得如果是在澳洲或者新西兰这边的同学家里有毛坨坨的感兴趣的话，可以去他的 ins 或者官网看一看，是不是有这个需要。包括就是这些，就非常感谢 Chloe 同学一直帮我做字幕，然后还有送我礼物，感恩的心。
胖球，哎呦，你这个胖肚子怎么办呀？你看，刚收到了快递，邮件寄过来，这回应该还是没有寄完。买了一件衬衫，条纹的。我就发现这个每年喜欢的颜色不太一样。我去年就特别喜欢黄色，到了现在这个季节，可能开春了吧，就喜欢蓝色。这个领子比较不一样，就是这样，这种领子。我这种领子的衬衣不算特别多，但都是正常的那种衬衫领。然后它这个袖子是这样，应该可以翻起来。袖子翻上来，然后把下摆塞到裤子里，就好看了许多。我衬衣一般都是会塞进去，我不喜欢那个在外边逛荡着。然后这是棕色的高领的内搭，然后这就是牛仔裤。我很喜欢Kinder Salmon的牛仔裤，就跟 Ray-Ban 一样，就是比较适合我的体型。它是属于整体都是宽版的，因为我买那个 Ray-Ban 的裤子，大部分是像我现在身上穿的这种剪边的，前2年这种比较多嘛，像那个 Stovepipe 有好几条，然后它的话都是这种正常的边儿，裤型尤其直筒裤做得特别好。然后这个牛仔裤是这种比较宽大的，有点像带子一样的，也是裤腰会比较大。之前一直都是会买那个合身牛仔裤，大概都是穿24的。今年就觉得好像可以穿垮一点，所以都会买大一点的裤子。但是是这样，韩国的牌子很少是会分那么细的码，一般都是大中小已经不错了，有的就是均码，不太像咱们就是像国内或者是欧美的牌子都是分得很细的那个尺码。就是巧克力色这件，这种脏兮兮的颜色还挺好看的，尤其做内搭的话。这条牛仔裤我还买了条深色的，就深色的感觉就是裤腿，尤其是裤脚那块宽了一点。就它这个裤腰也是特别的高，已经盖到我肚脐眼以上了。然后这是刚那件蓝色的，反正 oversize 的，质料会比较挺，还蛮好看的，尤其夏天穿，春天穿。还有别的包裹，买了2件卫衣。我其实平时出门不太穿卫衣，但是这个牌子有那么几件卫衣真的很好看，我就想买那种很厚、袖子又很长、肩膀又很垮的那一种，而且就是我希望它比较软。这个样子的，我买了2个都是白色的，然后这个是偏奶色一点的这种牌子叫 Mad Happy， 然后全部都是做卫衣啊什么这一类东西的，美国的一个牌子。另外一个是我要买这个的主要原因，我每回买东西的时候就会因为说，哎呀，买一件是不是运起来挺那个什么的，就会莫名其妙的想说干脆多买2件，这样以至于就会买多。这个是我超级喜欢的牌子，写的就是 Mad Happy， 疯狂的海森。它这个袖口真的做的非常好看，很长。这个应该是 Essence 的包裹。哦，我买了一双 Converse 的鞋，还有一件毛衣。毛衣是我本来没有很想要买，但是 Essence 它那边要么就是40刀的邮费，要么就是400美金还是400澳币才免邮，等于是为了这双鞋搭了一件毛衣。但是毛衣我其实挺喜欢的，我感觉凑邮费这个事儿大家都会做，但我是为了一个便宜的，然后搭了个贵，觉得很神奇。它这个 Converse 应该是新出的，这个 beige 米色，就是非常干净的一个色儿。这个色儿的话，这个低帮的比高帮的要好看。然后就是这个 Le Maire， 我是在它的官网上买的，在官网买会有这个好看的袋子。你只要去了别的那种买手网站的话，这种七零八碎的东西它都会给你省略的。啊，有一个 Le Maire 的标志，就没有别的东西了，就真的挺精致的。虽然说并没有什么大用。这个是它今年的款。反正它每年都会出各种各样款的风衣，然后这个算是它的经典款或者是基本款，很垮，然后会系个腰带
8会系个腰带吧？有腰带，然后就是整个身围很宽，然后可以系起来比较像裙子的那一种。然后就是每年就是颜色区别了，像去年好像是那种偏象牙白的那个色儿，今年的主打款就是这个卡其色吧，应该是这件儿。它袖子是不是很长？然后我买了中号的。美版的衣服它号还挺全的，因为它这个是 unisex 男女不分款的嘛，所以最大是会做到2XL 那么大，就大部分是不分款的。美球，你在干嘛哟？看看小珠宝，然后就是正常的这种圆领，然后里边是有一层绒。卫衣的话，如果是那种很薄的一层棉，其实就不太有形状，不太好看。塞进来一点儿，就还是也能穿出去，因为我确实出外面不太穿卫衣。然后这个鞋是不是很好看？这个应该是我到现在为止最喜欢的一双颜色。啾啾，嘟咕，妹妹每天晚上都是跟我睡嘛，你就不知道把脸埋在她身上有多么的辛苦。哎呀，你个胖宝，但真的太胖了。你养我起坐减肥。然后就是这件，这个就是那种很复古的白，就是有一点点旧的这种感觉。这件就比刚刚那件更有形状，就那件好像质料会更软一些。这种卫衣就是侧面看起来就会蓬蓬的。我最喜欢它的就是它没有把衣服的下摆做得非常长，因为我觉得就这种很 oversize 的卫衣，身长就一定不能过分，但是袖子就应该很长，然后对在这个虎口这块。这件开衫，我买的是个小号。就是那种身材比较娇小的姑娘，穿 Todem 的衣服买最小号就行了。它的衣服版都是比较宽大的，因为我是想让袖子长一点，我不喜欢毛衣的袖子太短。然后它也是那种领口没有很接近你的脖子，然后穿着穿的话可能会滑下去，系起来也挺好看的。但是我觉得里边搭圆领的 T 恤衫会比较好看，我不是随便套了一件。然后这是这件风衣，它这个风衣我买的是小号的，它这个风衣肩显得有点宽，是因为它做了一个就有点宫廷感的这种抛袖，肩膀这块是鼓起来的，是为了让它腰带系起来的时候是这儿会有一个膨胀的感觉，把袖子卷起来，感觉没有那么垮。这种风衣它是亚麻材质的嘛，所以不会，比如说像那个 Burberry 那种，就它是很挺阔的材质，而且它里边那个走线什么那个卷起来的话，可能会没有那么好看。但这种本来就是这种很随意的材质，所以就是你把它袖口卷起来的话，也会比较有那种作为慵懒的感觉。肯定不能搭这种裤子，太傻了。所以大概是这样，系上是不是就有那个港脚了？搭配上它这个小带子，敞开穿的话，就是比较随意的感觉。肩膀没有那么宽的姑娘，会给你一个视觉上拉宽一点的效果，就还不错。就是这样，结束了。刚跟爸妈到银行办完事儿，因为他们不是要搬家了嘛，就是去做最后的那个一些手续啊什么的，他们就溜达回去，让我来买菜，留我一个人买菜。我很喜欢吃这个面包，是这儿比较少能买到的甜面包。但它以前是辫子的形状，现在是个，这是么子意思？The Big Ben Tower cease to It's okay, 'cause I could sing for you If every flower
be blossoming for you. If the world stopped turning tomorrow, if it all fell into the sea, I'd let it sink to the bottom, 'cause I only care about one thing, you know. None of it matters as much as you matter to me. No, none of it matters as much as you matter to me. If everything changed, I'd say the same. Through any heartbreak, my love will remain. If the world stopped turning tomorrow, if it all fell into the sea, I'd let it sink to the bottom, 'cause I only care about one thing, you. 很爱吃这种奶酪条，感觉是给小孩吃的，但是还挺好吃。 None of it matters as much as you matter to me.冲了一些咖啡，好香。我现在也是很懒得去咖啡店里面买，这边也比较有名咖啡馆一般都会有自己的烘焙坊，所以我都是可以网购，而且寄这个也算是挺快的吧，当然没有像国内那么快。这个咖啡馆叫 Mecca， 是澳洲很有名的一间咖啡馆，然后他们也有自己非常非常完善，然后也很有名的一个烘焙坊。它豆真的很香。来吃饭吧。哎呀。
妹妹，你这样待着我怎么睡觉？嗯？你为什么一定要睡在我的枕头上？撒酒精。